爬2层楼就喘得不行，稍微受凉呢就咳嗽，老是不好，这可能是您的肺在报警了。每天花5分钟做这套肺部锻炼操，增强肺功能，远离气喘、咳嗽、结节，赶紧跟着我动起来吧。第一节呢，深呼吸训练，双手放在腹部，吸气时肚子鼓起来，就像闻花香一样深吸气。呼气的时候呢，肚子憋下去，像吹气球一样慢呼气。一吸一呼呢，算1次做10组。这个动作能够锻炼膈肌，让肺能够吸进更多的氧气。老烟枪和慢性咳嗽的朋友呢，一定要坚持了。第2节扩胸运动，双臂呢用力向后打开，尽量让肩胛骨靠近，感受胸部完全的舒展。吸气，再慢慢收回，呼气。每天呢做20次，能够改善肺部的血液循环，减少胸闷和气短。第3节呢，拍肺区。从锁骨下方开始，由下往上，由外向内，轻轻的拍打，力度呢以不疼为宜。左侧拍完换右侧，各拍50下哦。这个动作能够帮助痰液往外排，咳嗽有痰的朋友呢，一定要试一试。第4节呢，垫脚呼吸。垫脚时呢，吸气，脚跟落下时呼气，配合做30次。垫脚能够调动全身的气血，增强肺部功能。练完感觉呢，呼吸都更顺畅了。家人们，这4个动作简单易学，躺着、坐着、站着都能够做。坚持一段时间，咱们的肺部功能呢会越来越好。赶紧转发给家人朋友，咱们一起把肺部养得棒棒的。